分组的六个冠军也在今天都出炉了，其中在男生四年级组获得亚军的廖浩翔，家中五个兄弟全部都参加了这一次的比赛，而他们的教练呢，也就是他们的当网球老师爸爸。本身在新竹市担任网球教练工作的廖正贤，一共有五个还在念国小的儿子，而这五个小朋友从一年级到六年级全部都参加今年四维交代杯的比赛，其中老大廖浩成在六年级组也打进了今天的准决赛，不过由于感冒的关系表现受到影响，以5-8输给了身穿横条纹上衣的柯敏富，只拿到第三名，而柯敏富最后也获得了冠军。至于老二廖浩翔则在四年级组打进了冠军决赛，最后是以7-9输给了高雄市民族国小的张修维而屈居亚军。对于小朋友学网球，廖正贤表示要注意的两个重点是基本动作和选择适合的人才。国内网球很多小孩子上一定要栽培他一个基础动作要确实好，不要为了只求拿名次而不求进步。好，那第二点就是他小孩子的条件资质啊，如果说你真的要让他打得很好，条件上可能要去选择一下。至于在六年级组女生方面，削着一头短发大会第二种子的高少元是全国12岁组排名第一的选手，这场准决赛他在4-6落后的情况下逆转，以8-6击败了台南重学国小的戴晴晴，随后在决赛又以8-1悬殊的比数力克第一种子的许文心，抱走了冠军。我来体育新闻杨其旭、陈建军。